关注腾讯动漫 APP， 肩部作品更新中。兄弟们，咱一块儿上来！咱们这一拜那是大部位，嗨，弟兄姐妹一要一起走啊！咱们这一拜那是天地变，嗨，我同当，不要不回头啊！咱在那水里火里风烟里来了又回，气吞江山。转眼这风雨洗一卷都，只余下泪水交飞。应不寒，36飞行，昨日曾把酒言欢，转瞬入尘世，只因酒粉狂澜。随他去之盘桓，未道是非黑白在人间汹涌澎湃。看山高水远，也知这乱世不在。曾不醉不欢，留豪情不凡。酒问迷离又辗转，看日月变幻。待梦尘扬东海，乘长风重现天与地，再起波澜。兄弟们，咱一块儿上来！兰姐，现在怎么样？够严重的，主要他的经络受损太严重了，肉体和精气神都通过经络来运转，经络就是二者的桥梁。他这个情况啊，应该是桥梁本就受损的情况下还超负荷使用，够呛啊，离崩溃就是一线之隔了。胡大师，张竹兰他叫谁胡大师呢？小伙长得挺招人待见的，说话怎么那么讨厌呢？小齐，姐，他很严重吗？很严重，可没说我治不了啊。轻伤我还不治呢，不把他的情况有多严重告诉你们，将来治好了，你们也不知道我有多厉害，不是？兰姐，您受了一些小折，让这小子醒过来吧。啊，我是说正常的那个。这我办不到。这一命两性的情况我是没见过，但这其中的道理是明白的。这丫头打晕操纵这副身体的傻子时，另一个应该已经能够接管了。也就是说，要醒早该醒了，或者他根本不想醒过来。清，好清楚，从来都没有这么清。那是为什么还不爆炸？为什么？这是什么？你为什么会神命令？什么神命令？那是我？怎么回事？好像新的麻烦出现了。可是，够了。爷爷，爷爷，记着，就算有一天只剩你一个人，也要时刻记得我跟爷爷教你的：引起别人的注意，往往就是灾祸的起源。同学们，之前的环境应该算是失败吧？没关系，在这里我可以重新开始。孤儿了不起是吧？哎呦，打不打是个问题，关键是打完这一次能不能解决问题。先熟悉一下，再看看咱们相处好。好了，奥叔，下雪了，一会儿过来，叔请你吃饼。好嘞。没错，这个感觉什么时候开始出现的？好像是老爹消失后不久吧。今天我们要讲的是一名曾经落后的同学，一定要把我揪出来努力成为年早知道就不考得那么好了。教训啊教训！哥的成绩，我感到迷茫，甚至自暴自弃。
即使是这样，传授经验，刘老师也没有放弃我。专心听讲，回去复习。离不开各位老师的这些用我教给他们，还有班上同学的帮助。能不能别再顶了？楚兰，最近我家里也有人。我以前就注意了，你这货怎么撒尿也不扶着？换掉裤子。够了，你们赢了，爱怎么样怎么样吧。我撑不下去。这小兔崽子是不是比以前大了？砸炉子的那次好容易从这货的包裹下摆脱了，因为着急，并没有仔细观察一下这货。这是刺，这货的身体上有刺。是这么回事，无所谓了。你不是喜欢出去折腾吗？随便你。反正我这么多年不得安宁的罪魁祸首就是他。不管了，就这么躺下去吧。没人能打扰到我了，没人能注意到那些渴望、期许、痛恨、爱、羡慕、同情、嫉妒、嘲讽，可怜的一双双眼睛，那些让我不安的都没了。你小子躺了快2礼拜了。楚兰，怎么了？有人要杀我，师叔，有人要杀我。别怕，楚兰，3哥4哥都会帮你。还有龙虎山，还有我也会保护你。没那么简单，师叔。如果我的存在本身就会给别人带来危险呢？如果我本来就不该存在于这个世界呢？如果我本来就该死呢？没有天生该死的人，怀璧无罪。要是有人因这个伤害你，我张灵玉第一个饶不了他。师叔，为什么对我这么好？既降生于天地之间，就为天地所包容，哪有天生该死的人？这么说吧，只要不违背天地良心，我就会帮你。就算是素不相识的人，我难道就能袖手旁观了吗？师叔，张楚兰，相还，松手，松手啊！张灵玉欠你的是吧？一醒了就欺负老实人呐。嘿嘿，别说，那个什么兰姐游2下子，我这个身体是感觉好多了。你说她连我内伤也治了，那她会不会也知道了？不用给你治伤也知道，牛逼呀！蹦起来把灵玉、老三、陆林都收拾了。我去，瞧把我给能的！不过兰姐说了，让你醒过来之后别瞎操心，你看看自己胳膊。3哥4哥，这是胡兰兰走前给你胳膊上画的，还嘱咐我们别擦了。楚兰，兰姐到底什么路数？你以前认识她？不认识，真的不认识。哼，哎，听说抑郁了呀？兰姐说，内外伤她都给你处理了，但是精神的部分极度萎靡衰弱，所以一直拖着不醒。到底怎么了？实话说，我是慌了，好多年没这么慌过了。你们知道吗？踏进这个圈子以来，我费了多大劲！甲申之乱、8奇迹、气体源流，我费了多大劲才让这些标签在我身上松动了一下。就这么一次任务，前功尽弃。张楚兰拥有除了金光咒和雷法之外的第3种神奇能力，这事儿恐怕已经传出去了。完蛋！只要我不死，
这辈子是别想消停了。火这么严重？那是怎么又醒过来的？嗨，我坚强呗，反正就那么个套路，要么放弃，要么坚持，就2种结果。我要是会放弃的那种，根本不用等到今天。看不出来啊，你小子还挺细腻。废话，说到底我还是个青少年，还是需要精心呵护的敏感脆弱的娇花。你们以后对我好点儿。现在醒是醒了，这要面对的大麻烦可咋办？老农工，气体源流还是神命令？你担心这个？张灵玉是你要拉下水的人，你担心还是我俩？哎呀，当然不是你们，你们知道我在头疼谁？陆家兄妹，他们一直没走呢。就是这样，这就是我们的决定。你们认真的吗？这位是于红，圈里不多的禁制术高手。到底是陆家的人啊，能请到于先生？我跟小林有点交情，而且我也好奇，能逼得言出必行的陆家人对他下咒誓的，到底是什么人？于先生，您误会了，都是我们自愿的。你要是再不醒过来，我们还真头疼了，真不知该不该继续等下去。你的事玲珑跟我讲过，所以现在你最担心什么，我大致也能理解。要是你心中始终不能信任，甚至连这个咒誓也认为是骗局的话，我就实在没有办法了。这就是我和玲珑能为你做的全部了。于先生，请。喝下去。好了，你应该能看到他们身上的蓝色咒子。你们有约1刻钟的时间立誓，在这期间，你们说的所有话都会成为誓言。如果说谎，咒子会马上发动，要了你们的命。还有你，如果你接受，就在他们立誓完成后，咒子褪色之前，摔碎你面前这个碗。咒誓起效后，他们2人眼中会有蓝色咒光，但只有你能看见。行了，其他人跟我一起回陛下吧。违背誓言，你们会怎么样？死。咒子会化掉我们的脑子。谢谢，真的很谢谢。你们只要有这个心就行了，真的不用为了还我人情玩这么大。谁说我是要还你人情了？你是不是误会啥了？这咒誓听着吓人，但也就是不乱说话罢了。而你对我是救命之恩呐。你还记得当时的情况吗？那个中年人，6贼3尸4张狂，6贼是6个人，4张狂是4个，而3尸只有1个，就是那家伙，尸魔屠军坊。现在你知道了吧？你那天所做的一切，对我和花儿而言多么重要！2条人命啊，用这种举手之劳的事情能还清？我陆玲珑的性命可没这么贱。这么说吧，陆玲珑，你对我的恩，我看走眼了。但不是现在这个陆家的无关痛痒的事。就像玲珑说的，我们这次既不是报恩，也不是烂好人，我们是来找你做交易的。交易？对，我们用保守你身上的秘密，向你换2件事。我们希望和你一起追查假神之乱。最重要的是，在追查吴根生的下落这件事上，我们之间合作。这也是我们为什么打算替你隐藏。事情一牵扯到和吴根生相关，他也就没有理智可言了。我懂了，这是第1件事吗？那第2件呢？不管你们在安保的对头是谁，你们要对付他们，必须算我一个。怎么样？成交吧？不成。为啥呀？假神之乱说是合作，
还不是单方面要从我这套情报？暗保是公司的任务，外人不适合掺和。实在不行，吴根生的事就算了，但潇潇……不行不行，这可是公司机密。奶奶的，我不管了！张楚岚，潇潇到底是怎么回事？你说不说？说，信不信我现在就把你的事告诉太爷？对，随便你，你们真以为我在乎？现在就给太爷打电话。我，张楚岚，你看我可暗了啊！红花姐，我可没骗你。你听，不是占线。张楚岚，接了啊，你怕不怕？对，就是申明玲。哎，通了，您说。哎，玲珑，什么事儿啊？太爷，张楚岚，张楚岚，他是个王八蛋！啊！张楚岚这是怎么惹你了？他欺负人！怎么回事啊？玲珑，大姐，玲珑，我全都答应，别说了。张楚岚，你这个小王八蛋，到底干了什么？啥玩意儿？重新立誓？你们当我这咒符水是饮料吗？一杯一杯的，确实不难喝。于哥，放了啥？闭嘴！像刚才说的，你们按照我教的来讲誓言。在没有被威胁的情况下，我陆玲珑绝不会透露张楚岚拥有除雷法和金光咒外第三种手段的事情。哦，咒子马上就退了。这是誓言结束的标志吧？就这么简单？这个誓言漏洞太大了吧？太过严格的誓言只会白白害了你们。重要的是心意，我接受了。怎么样，张楚岚？应该是完成了。有陆家人帮忙的话，相信不论什么牛鬼蛇神，都能给他们扫光了。别臭着一张脸。三哥、四哥，我也不求别的，潇潇一定是被人用了什么手段。你们打算对付那个人的时候，一定带着我。OK， 一言为定。你们小家伙之间不是约定好了吗？我支持。先了解一下情况吧。这三位的背景呢，公司自然是调查了一番。这三个人之间也没什么交集。柴老师是圈里的名人，潇潇有可能见过他，仅此而已。这个六子倒是和公司有些渊源。他本名江流，天生的异人，大概在19岁上下觉醒的能力，体内的气可以产生高热与高压，因此觉醒时产生了几起事故。当公司找到他时，他已经流浪了有一段时间了。后来公司安排他进了暗保。2年前他离开时，已经能够自如地操控自己的能力了。又过了1年，我们了解到一起伤害案，被害女性被她男友以未知手法烧伤。那个男友就是江流。之后这个人就销声匿迹了。然后是潇潇，这个人陆小姐比我们了解他吧？潇潇，没什么可说的，多好的一个人，温和善良。要说人生挫折，恐怕也就是最近在龙虎山丢了一条胳膊。从那以后，他就把自己关在房间里，不见任何人。大家怕他想不开，强行闯了进去，发现他已经走了。那位柴老师，柴岩的事闹得不小，赵董都亲自出马了。毕竟来领柴岩尸体的是石老那如虎，不过这位那爷十分不配合，对赵总的提问都是顾左右而言他。后来我们从柴岩的其他弟子那儿了解到一些，柴岩在1年前解散了柴派横练，在那之前，柴岩柴老师曾经向自己的弟子那如虎发起过挑战。有趣的是，没人知道那场挑战的细节，也没人关心。不关心？呵，柴派的人心可真大。因为那一定是一场无聊的对决。时至今日，一绝顶之下依旧是2豪杰，从没有什么柴老师的地位。败给了自己的徒弟后解散了门派，无法控制力量而选择逃离人群，因为肢体的伤残而一蹶不振。
这就是三人唯一的共同点吧，都是失忆的人呐。不过高层这次真急了，他们竟然打算拜托吕家的人用冥魂术从尸体上查找信息。搁以前绝不可能这么干。不过，这事儿被吕家一口回绝了。不仅如此，听说吕慈召回了所有在外的吕家艺人。以往出现这种情况，只代表一种可能：吕家要和什么人开战了，而对手能够威胁到吕家的存亡。从现在开始，你们至少3人一组，一个冥魂术要配2个如意镜，不要贸然出手，只要盯住他就行。一旦见到了，马上通知我，我亲自去解决他。太阴，怪我，都怪我一时心慈手软。不怪你，吕公，怪我小瞧他了。我也小瞧了咱们吕家的血。我去，那个吕大爷，看着就社会。来，你们俩也聊聊你们知道的事儿呗，合作交换下情报。你想知道啥？我就是好奇啊，一直说陆老爷和全姓掌门是死仇，他和吴根生之间到底发生过什么呀？好像太爷师傅的死、三义门的消失都与吴根生有关。喜结太爷从不和我说，我哥知道，但他也不告诉我。有一次，他也喝多了才说的。无人伤。这件事是太爷一生藏在心底的，他不愿意提起的。所以你问我，我也没资格告诉你。想知道去问他本人吧。行了，也吃差不多了，今天就这样。以后大家合作愉快。对了，方便加个微信哦。3哥4哥，林玉真人，来加一个。方便加个微信，其他人都加了，咱们顺便。3哥4哥，再见。我们也走了啊。得嘞，我跟老三再喝会儿。哎，怎么样？4家高家的丫头，赵总给你介绍的，见见。哎，滚，没兴趣。要见你去见。不去，我有目标了。画中人非，谁家能看上你？怎么不能啊？我差哪儿了？别跟我扯别的。老四，今天你什么意思？我什么意思？我还想问问你呢。打从张楚岚拉张灵玉进来，你就老大不乐意，直到今天。宝宝跟人加个微信你都想拦着，这不是废话吗？宝宝的安全。放屁！你知道楚岚为什么今天要打听陆锦和吴根生的事儿？你忘了楚岚带回那幅画？那幅画是吴根生的东西，画上的人很有可能就是宝宝。如果宝宝真的跟吴根生扯上了关系，到时候你觉得这老头会怎么样？这老头是好人不假，但他是块茅坑里的石头也是事实。那俩小的一直跟踪张楚岚，咱们早就知道了。你以为楚岚为啥一直不戳破他们？这俩小的咱们摸过，底子干净。跟这俩小的处好了，陆锦就一直是咱们的朋友。他俩没啥用，但要真有一天陆锦成了宝宝的对头，最有可能化解这个麻烦的，就是陆锦这2个心尖儿了。我没想到这层。你是没想到啊，还是不愿意想啊？现在你脑子里合计的只有一件事了。自从张楚岚出现，宝宝离你是越来越远了。三担担呀，红彤彤嘞，满山的看。